这样子这边太远了。啊！神路啊！没了。到了。他们很厉害，那个25号，红色25号。干，我们应该笑他的。就个人能力很普通，就是看他一过去就让判读跟主吃完好球。红色是什么？化工、阿兰是什么？机械。大概。刚刚在用。那个很少。啊？那个很少。不认识。太长了。他嘞？也有人嘞。嗯。几号？对啊。光头那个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啊，20号红鞋子啊。你朋友登录哦？啊？好像有登录哦。什么登录？他有在，为什么他穿的球衣？好像都穿吧，不知道有没有打 A。都要空档。